蓝忘机背光走近，睨在阴影中的脸色苍白如纸。蓝曦臣看向他，眼中有浓浓忧色，几番欲言又止。蓝忘机将手里提着的一人扔进堂内，顺手解了他的禁言。那人狼狈的咳嗽一阵，好半天才缓过神来，恨声道：“韩光君，外界皆知你实力懂术，没想到竟是这般道貌岸然之辈。我不过是与你们家有些不快罢了，何故假公济私，捉我来此？”金光瑶讶然道：“这不是苏敏善苏公子吗？韩光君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”蓝忘机道：“千疮百孔为他所下。”此言一出，举座皆惊。江澄猛地看向这里，眼神凶厉的仿佛要吃人，连金子轩都看了过来，所有人都在等蓝忘机接下来的话。苏舍朗声大笑：“我不过是在金陵台迷了路，莫名其妙就被你一剑斩来。”红口白牙：“蓝忘机，你凭什么构陷我？”蓝忘机不语，似是在思索如何开口。江澄却比他直接多了，三毒铮然出鞘，在一片剑光闪烁中化开了苏舍胸前的衣料。苏舍没想到江澄身为大家家主，居然会一点场面功夫都不做，一时躲闪不及，脸色巨变。那一小片细小的黑色孔洞暴露在空气中，金子勋霎时瞪大了眼睛：“你！”金子勋冲上前揪起他的衣襟，怒道：“我怎么着你了？啊！你为什么要对我下咒？”苏舍被封了灵脉，自知是已败露，索性色厉内荏撕开了最后一层画皮，恶狠狠道：“怎么着了？像你这种目中无人之辈，我见一个杀一个。”点金阁内乱成一团。好一出令人啼笑皆非的闹剧，蓝忘机却似无知无觉一般，径自穿过纷扰的人群。怜悯的人会静默，悲伤的人会垂泪，愤怒的人会咆哮，置身事外的人交头接耳说三道四，心如死灰的人却只想再看他一眼。魏无羡的长睫毛上还挂着一点点雨水，像一滴欲泣不泣的泪珠。蓝忘机抬手将它抹去，指尖碰到的皮肤没有一丝活气，像是童年的龙胆花瓣，少年时期的书卷与琴弦，后来持剑也是这般冰冷凉薄，一如金鳞台花宴上那一片从他手中溜走的衣角。蓝忘机有些茫然地站着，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。下咒之事顺风顺水，罪魁祸首必会自鸣得意，忍不住想要查看自己的杰作。金子勋虽然脾气暴躁，但一身修为勉强也可挤上上流。下咒者的修为估计不俗，而金小公子的满月宴，来到金鳞台赴宴的仙门名士何止百千，这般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幕后黑手又怎会错过？在金子勋的住处附近，果然就抓到了鬼鬼祟祟、徘徊不去的苏舍。与苏舍交手时，他的灵力明显不济，似有损伤，真相水落石出。可是太迟了。蓝忘机轻声唤道：“魏婴。”无人应答。而雨还在下。聂明觉押走了金子勋和苏舍，江澄走出点金阁，用力抹了一把脸。魏无羡准备的银铃收在他袖子里，他定了定神，往江厌离的住处走去。江厌离抱着金铃坐在屋外的石凳上，兀自愣神。江澄走过去，用力挤出一个与平日无二的语气，道：“姐，怎么坐在这儿？快去屋里，傍晚风凉。”江厌离抬头看他，江澄不敢接他的目光，略略偏过头去，从袖里掏出银铃，故作轻松道：“魏无羡不来了，我把这个带过来。”他来了，可他来不了了。江厌离还没接，江澄就连忙去逗外甥，拿铃铛在他眼前晃，发出的声响清脆悦耳。“喜欢吗？喜欢你可得好好收着。”从金子轩的讲述来看，如果不是为了抢回这个铃铛，魏无羡根本不会给金子勋留下那么大的破绽。也因为这个，金子轩至今不敢来见自己的妻子。阿成。江厌离平静地打断了他的独角戏。江澄一听他的语气，心说要糟。果然，江厌离眼角倏地坠下一滴泪来，轻声道：“出了这么大的事，到处都在议论，姐姐是知道的呀。”那一滴泪落进金陵的眼里，小孩子不似的将脸皱成一团，却还抱着铃铛的流苏不肯撒手。魏无羡盯着伏魔洞熟悉的石顶，有些蒙圈。他记得自己是死了的，穷奇道被金子勋一剑贯心，他并无灵力护体，身体与常人无异，自然扛不住。不过猛的时间并不长，他便恍然大悟，哦，今天想必是他的头七。
仙门大族向来不屑于民间的丧葬习俗，而魏无羡被人叫着无上邪尊魔道祖师这么多年，自然知道什么是头七返魂。不过道理是想通了，郁闷也还是有的。本以为自己就算真的返魂了，也该返到莲花坞去，没想到一睁眼还是黑黢黢冰冷的石壁，他竟然回到乱葬岗了。谁成想当年吓唬温晁撂下的狠话居然成了真。他没受过安魂礼，死了也称不上安息，成了个没着没落的孤魂野鬼。洞外传来温情的声音，他有点听不大清楚，便出了洞，没想到看见的却是收拾齐整，俨然准备好了要举家迁徙的温情等人，还有一个他压根没有想过会出现在这里的人。蓝忘机背影颀长，白衣共墨额齐飞，一派仙气凛然。魏无羡隐隐绰绰听到温家、岐山、蓝家即日启程等字眼，忍不住又凑近了些，想要听个清楚。哪想走近了还没听清楚他们说了什么，倒是被蓝忘机的形象吓了一跳。从背影上看，蓝忘机还是那个蓝忘机，背脊笔直，站姿端正，不像魏无羡那样站没站相坐没坐相。而绕到正面，首先看到的便是他眼下晕着的两团乌色，眼里也爬满了血丝，活像几个昼夜没有休息过。魏无羡心想，这可真是一桩奇事了。温情也很憔悴，眼眶明显红着，他向着蓝忘机一礼到底：“韩光君，多谢。”蓝忘机还礼，低声道：“不必。”魏无羡不傻，这么一时半刻已经琢磨出了个大概。温情等人之前全靠他护着，他一死，保护伞便消失了，想必是蓝忘机在百家面前保下了他们，使之得以迁到岐山居禁地。有温宁鬼将军的名头镇着，当年的事情也绝不会再发生。他不禁有些赧然，自己一死了知道是轻松，留下的这么一大堆烂摊子却要别人收拾。他轻轻对蓝忘机说：“蓝湛，多谢你啦。”可惜蓝忘机听不见。事到如今，他们之间隔着的早已不是当年的道不同不相为谋，而是一道更深、更难以逾越的天堑沟壑，未知生死，未知阴阳。温苑抱着四叔的腿，仰头看蓝忘机，小声问他：“哥哥，我们要去哪里呀？”四叔这才像回过神来一般，不由分说将温苑从自己腿上扒下来，送到蓝忘机面前，沉声道：“韩光君，阿愿便麻烦你了。”温苑害怕地拉紧了四叔的手指，虽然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是潜意识里觉得放开了，有什么东西就会改变。然而四叔不为所动，将他的手指一根根掰开。温苑哭道：“四爷爷，宁叔叔，婆婆，我要找婆婆。羡哥哥呢？呜呜，他怎么还不回来？”婆婆隔着老远，眼里渗出一滴浑浊的老泪。魏无羡心想，还行，虽然比温宁矮了一倍，但好歹还记着我呢，没白疼。他当然知道眼前这一出是怎么回事。温情他们去拘禁的，除了日子苦了些，再没什么不好。可温苑还小，只有跟着蓝忘机，才有机会听学受教，才能更好的成长。可是到底舍不得。听到最后那个称呼，蓝忘机眼里荡过一丝剧烈的波动，他弯腰将温苑抱了起来。这下温苑连哭闹都不敢了，抽抽搭搭梗个不停。温情不忍心看，略略偏过头去，道：“韩光君，那我们就此别过。”自此一别，分道扬镳。蓝忘机与温情等人下山的路并不是一条，魏无羡在原地站了一会儿，不知道该去哪儿。去莲花坞。魏无羡打了个寒战，其实他并不是很想去见识一下自己的棺椁尸骸，或者灵位，而且他也并不想看到江厌离伤心的样子。再者，金子轩多半会陪着他。魏无羡一看金子轩，就想起自己是怎么死的了，十分郁闷，还是眼不见心不烦的好。胡思乱想着，居然就跟在蓝忘机身后下了乱葬岗。温苑哭累了，小脸上挂着横七竖八的泪痕睡着了。蓝忘机居然也没想着给他擦一擦。魏无羡道：“蓝湛，你也太不会哄孩子了，你看阿苑都哭成什么样了。”蓝忘机不为所动，魏无羡心里老大没意思，悻悻地跟在他身后，不说话了。他睁眼的第一件事，便是翻出忘机琴，一曲退魔如利剑般直刺槐树，惊破所在。那妖除却幻境厉害，其余的根本不堪一击，在尖叫中被击杀。只是退魔曲对现在的魏无羡也是有作用的。他有些难受的皱眉，
却见蓝忘机一曲终了，指尖流泻出另一段宁静和缓的调子，正是在玄武洞底他唱给魏无羡的那支曲子，一遍一遍，如此往复。魏无羡盘腿坐在他面前，笑道：“蓝湛，我见蓝家也没这支曲子吗？是你写的？你告诉我，你给别人唱过这支曲子没？”魏无羡道：“怎么办，蓝湛，我好像有点喜欢你了。”魏无羡道：“蓝湛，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喜欢你早说呀，藏着掖着干什么？不然你告诉我，你在梦里看到了什么？怎么一醒来就弹这首曲子？”魏无羡道：“我死了这么多天，你有没有一点想我？”魏无羡道：“可是蓝湛，今天是7/7，我该走了，你说我下辈子还能记着你不？”蓝忘机止住琴弦嗡鸣，定了定神，弹出另一首曲子。问灵。魏无羡等的就是这一刻。琴弦铮的一声，表明已经有魂魄被他请了过来。蓝忘机熟练地问道：“尔乃何人？”魏无羡信手一拨，忘机琴轻快地响了2声，像是2声短促的笑。你猜？蓝忘机霎时睁大了眼睛，猛地扣住琴弦，琴弦深深地勒住指节，他却像是毫无知觉一般，好半天才放开，死死盯住面前虚无的空气，色声道：“魏婴。”魏无羡回答道：“在呢。”他感觉身子在变轻，力量一点点从身体中抽离，阳光都刺目了起来，他就要抓不住忘机琴的琴弦了。神明正在收走这个贪恋尘世的孤魂。魏无羡心想，这么多天放任我东游西逛，一到关键时刻就要跳出来捣乱，哪有这样办事的，真是岂有此理。蓝忘机似乎也觉出了什么，猛地站起来：“你怎么样？”魏无羡说：“不怎么样。”说完才想起来蓝忘机听不见，只得用力去够忘机琴的琴弦，等够到了，他却突然不想说这句了。他有预感，这将是他的最后一句，所以他临时改了主意。忘机琴微弱而坚定地响了几声。我心悦你。魂魄消散得太快，他还没来得及看清蓝忘机的最后一个表情。命中之人，7/7日内望诸眷属，与造福利就拔。无常大鬼，不期而到。冥冥游神，谓之罪福。7/7日内，如痴如聋。或在诸司辩论业果，审定之后，具业受生。注：7日返魂，42日混沌游离，重入轮回。如此，49日，阴阳图自隔，聚散两难心。